好，各位同学，大家好。那我们今天来解这一期6月9号的摩斯密码。那这一期的密码就是 wallet WALLET。那这个其实照着它的这个官网的脉络，其实就有发现，对不对？这个团队它其实都是 follow 它的 roadmap 在开发的，对吧？它的确把这个 wallet in game 的这个功能把它实做出来。那痛链对不对？这个 Telegram 的区块链它所自己开发的 Web3 钱包，那已经完成了。那我们也可以在Homes Compound 这个游戏里头，你看到它有一个 Connect Wallet 的这个就是痛这个区块链的这个功能，它已经开发了好，所以其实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团队是一直都在做事的所以这一个游戏的发展应该是会蛮紧凑的。所以有解出来的任务，那我们就赶快去解，有没有？你看，有没有 Daily Reward 这个都要去领嘛在 N 的这里。好，那早上我有看到它有一个，我看一下区块链。好像有钱包的功能，我看，这里有没有 AirDrop 这里，对不对？它的任务清单里面有一个有没有 Connect your Tone Wallet， 那就是 Telegram 的因为痛链就是 Telegram 他们去发展的嘛，那它之后一定会有一个任务，就是去连接我们的钱包就是 Telegram 自己本身的 Web3 钱包。好吧，那之后再教大家怎么弄那今天我们的对不对？这个密码对，摩斯密码是 wallet。好，那我们就来，一样点2下，点3下了然后 W 对不对？好，短长长，好，数有问题了。好，短长长，好，然后短长 L， 短长短 L， 短长短 L， 一的话是短，然后 T 的话是长。OK， 好，这样就破解完毕了。那我们就拿到了这个100万的这个仓鼠的积分。OK， 好，然后我们就回来，对吧？就可以继续的仓鼠战斗这个游戏。OK， 好，那老师会把相关的视频放到这个YouTube 的频道了那你们再去解。OK， 好，那老师让程式跑完。能量恢复。好，那记得那个积分去买那个 NFT 矿机了那我有看到同学的这个这个等级积分都越来越多那就继续努力好。OK， 好，跑完所以积分每天都增加就好了现在是510K 那等一下再去买。OK， 好，那晚一点老师再把这个试出来昨天也是每一个都试所以找到牌卡。好，好，那老师把这个影片放到我们的教学频道。OK， 好，
那这里就到这里哈，拜拜。